最近研发数据还有会议记录全在这里了，啊，对了，这是李友发来的单笔证的最新资料，你看一下吧。知道了，你放这吧。哎，好。你怎么还没走？我不走，我得陪着你。你这一个人看，那得多孤单啊，是不是？哦，对，再说了，你要有什么问题不会的，你可以随时问我。 关于奶奶的事。说，老板，你这身体刚恢复没多久，你得注意休息，是不是？不能太劳累。 在你家门口，老板，电话。老板，人已经在外面了，站了很久了，我觉得你得去一下。 身体怎么样？还好吗？有没有好好吃饭？有没有好好睡觉？有没有想我？奶奶怎么了？ 奶奶明天做手术，挺好吗？云山，对不起，还要谢谢。谢我什么？谢你做的每一件事。 我还想拜托你最后一件事。你说，奶奶明天做手术，你能不能和我一起把奶奶送进手术室？对不起，云深。 奶奶想要做手术之前见你，已经跟我说了好几次了，算我求你了。我还有龚总先上去了。